今天要带大家去的地方是我们凤山西的自行车道。现在是春天，刚好遇到黄花风铃木盛开的时候，车道周边都有非常多的树荫，骑起来相当的舒适。大部分的路段都有专用的自行车道或是人行道，而且沿岸的河道风光相当的美丽哦。微风徐徐的吹来，让人觉得好不自在呢。是个会让人流连忘返的自行车道。凤山是古城，所以周边还会有一些古时的炮台或是古迹可以欣赏。这边还有网美一定不能错过的忘忧森林，能拍出很美的相片哦。想要打太极或是跳广场舞，这边也是 OK 的。而我最喜欢的就是充满文化艺术气息的大东文化艺术中心。有机会我们再介绍其他自行车道吧，拜拜。